我上去，我打成六个就行，我们搞定的。哎，他的铁，我操！这里因为我有录自己的声音，所以大家可以听游戏内语音。最近的话，还是推荐大家玩一款啊国产游戏啊，就是大多数啊，我这边置顶视频里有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，确实挺好玩的。船啥情况？不是你船长是不是狼无所谓，但是你第一波船正开。这里少个铁，他说在狼洞门口有五个，哎，就先拿了。我打出去了，我先拖节奏了。我觉得你被拖了，我上大了，我上大了，我上大了。OK， 你这个拖的好烦啊！这边一定要不停抱怨啊，证明自己打熊心切。其实我们是不着急的，因为船长第一波他确实是开慢船了，然后因为船上刚好也有人啊，被他。